嗨，明早，还有高大姨妈 ，Good morning, everyone！ 欢迎到夜里的生活，我们聊聊开场文诗。我们在北京大理，哎呀，先生，嗨嗨。好的，那么我们讨论的这件事情还没结束，就赶快来停下吧。上次短剧打完了，那这次换切长剧。长距离的话，我记得啦，我记得我好像更新 Tail 啊。说 Tail 其实他技能很不适合长距离，说实在，他的技能其实不是很适合长距离。那个原装的 Tail 又是那个原装 Tail 他的那个又是中距，中距限定。然后 Tail Step 中距离天才技巧，天才技巧可以用。除非要自己带金鸡的，不过不管两个哪一个都是让一金啊，不管哪一个都是让一金。然后现在其实因为上已经慢慢的开始加，就是第二进化机的问题，有些在那个距离限制的进化机会给另外一个选择。但上面有说一次就开这么多。看 Tail 的话， Tail 这个中距离都没有变，这都是单一选择。那换装，换装 Tail 这个身形。啊，这个中距离限定，所以不管用哪一只 Tail 都至少会少一斤，都至少会少一斤。所以呢，我们就用，对，一样用那个新一修 Tail 来打。Tail 是还有另外一个第三套衣服，不过第三套衣服好像没有抽到。第三套衣服，没有。第三套衣服的马奎我有了，但第三套衣服的铁我没有。真打了，好吧，那么我们就来练铁吧。長距離。折れない心も。アストンマーちゃんです。よろしくね。上次我们在练妈枪的时候，明明那个事件给的超差，然后各种意外，结果还突然间跳出短距离跟西巴 S。这次都会出什么意外呢？嗨，那个阿卡提奥。東海帝王。我一样拿西巴，我不是西巴拿西巴九，然后加上长九，长距离，这长八而已哦。感觉 A 旅比较会有先进技，长好白银子好少。1 2 3 4 1 2 3 4 5 6，哎呦，好多白技哦。长距离西巴不错，那只西比不错，非常劲好少。
那就 CB 技能比较反应值比较赞。但这样子就长六，长六洗八二，洗八十二，长六洗八十二，够了够了够了。然后一样来我就会，我就会白技，小鸡洗不到白灵。我现在有锤马，有锤马在，先行桃马。长距离的卡西科萨卡，长距离的卡西科萨卡，西比他的经济追嘛，强攻策。长距离其实要不然的话，我们拿那个好了，马奎的卡西科萨，马奎卡西科萨其实很强，不是其实是真的很强。如果有的话，我也想要抽。我对现在就有天职，这张真的很强，而且他都不知道谁先行用的。好，那就这样子吧，然后。跟信跟这样子我们要怎么办啊？跟信长距离哇，可是跟信不带，跟信不带，乌卡得意率好啊，亚鲁奇。我在想哦，其实乌卡其实也不错的，就利卡来讲的话，因为他的是那个好转一洗，要不然我们放乌卡来拉力，要不然就要放那个了，达斯卡这个也是那个什么 key 版啊，这个是随机的啊，随机抽的。这个还是不要了，随机抽感觉有点抖。然后这个给那个格力克，还是要咖啡。咖啡有 stamina 格力克， stamina 格力克其实也可以当战术用。就是说 ，stamina 格力多之外，其他就还好。stamina bonus 一记，得意率40。stamina bonus 一记，友情 bonus 27。やる気没有。啊 ，Tio Pelo 的这张其实也不错吧？我记得他的是低重黄金。怪不知，哇，好细呢，好想要，可是卡多巴塞，有，还是克里克好了。这次这样练吧。欸，对耶，那个 Avisan 的神马被找出来了，对，真的可以靠那个出道胜，然后隐退赛第七名，然后背号十一号，还有那个孩子们的名字也特定出来，特定版太强了吧，太厉害了。先把那个地方给找出来。最強の
まず先把六卡桑的我爹卡给找到。我们上次六卡桑到第三年才出，哎，第二年，第二年中吧。然后小北破纪录嘛，小北到那个第三年的暑假结束之后才跳出来，十月份的时候才跳出来，就他的剧情竟然还跑得完，这是最令我惊讶的。就是在那个 URFI 那之前把他整段剧情跑完，然后还给我那个 Professor Level 3。さすが北ちゃん。最強の馬娘。最強の馬娘。やる気ないの？今日もたくさん。三個。还有八趟、余裕がある。スタートだ！前期可以多冲火。なんかね、から。六趴。先修好吧。休息也是一种前进。这一次，阿麦特奥，然后这次有托雷宁的 bonus， 结果都没有人死的卡哦。六卡上嘞，可以黄出来。上次熟汤，这次先休息，然后下一次熟汤。
破せ。然后debut之后，下一次的那个training也有 bonus。啊，刘卡桑不要再来哦，不要再来给我拖到六年中哎，多天亮一场就够了。可能性信じる。トレーナー。うよ、そもそも。リョーカさん、ピンしたほうがいいと思う。よーし。なんかね。走んなきゃダメ。僕疲れちゃったんだけど。紅轉紅還是紅轉黃？紅轉黃吧。なんかね。リョーカさんお願い。今日も走んなきゃ。リョーカさんこっちよ。あれれちゃんよ、失敗。なんかね。およ。リョーカーさん、不要这样。还没来。僕は準備。哟，好多人。よし、トレーニングの時間だ。僕のすごいところをしっかり見ててよね。クラシック音乐后半。月后版。两个都蛮高的。九等。这个六的，下四趟，击剑跟攻速，四趟我收汤还有一次，哦，击剑。一着でゴールして、すっごい感
声を浴びるんだ。そのためにも頑張るぞ。あ、没有办法一次解决。攻速，先把极剑升上去好了。よし。今日も走んなきゃ。还有一次熟汤，还有两回合，十月后半。我们十二月，十二月上半哇，攻速20%，我想这样啊。20%，我想象哈，我现在在修，我现在修就是要在未来两回合赌到一个攻速，也是啦，我如果现在失败的话，那就完蛋了。好，有攻速 ，nice。ストレッチ終了。僕ね、体がすっごい柔らかいんだよ。ぐにゃーってなるの。十二月后半，那我们现在就拼红，把红给爆出来。红爆出来之后，红爆出来之后，下一个回合，红爆出回合，我说下一个回合我们要休息。高ヒートアップ、后面最好是阿高ヒートアップ，最好后面是有接棉贴的，后面有接棉贴的话效果就不会浪费。啊，六卡桑又没来了啊，还过一把。刚好这次也可以做，那就还是先拼了。40，一个30级，那这样子比较赚。但我发现我速度很不够，这样子会不会等一下再跑那个 Classic 三康会输爆？
我竟然只有200多。OK， 免提。然后现在就是阿卡希多的免提的话，阿卡希多免提，直接冲高啊！ 从李基久跟那个A旅的好感度也要冲一下。哦，终于来了！你终于来了哦，六卡桑，太慢了啦！OK，现在又红了。哦，那也是，这个时候可以练。 这样做阿卡奥，阿卡奥，哇，这样子还没。 哎呦，卡西莫多桑，お願い、中距離、哎，不对，中距離，我就长距離，38位，身形曲线。 应该是没问题。达米娜剑有三，剑也已经有500多，那基本上达比也输不了。哎，不对，卡秀也输不了。在御城里面那个隐藏加成叠上去的话，达比基本上400那就够了。卡秀大概要600，次要多少呢？ 要多少？不止吧？多多的，两边其实都可以，最好。现在有那个 skill level 加成的话，马奎都强化到他的固有。完蛋！ 哦呦，这么嗨的吗 ？OK， 这样子应该大家都可以闪彩。起波阿卡利。
哎、欸，不是这样子，我才刚上升那个亚鲁基，你就给我掉下去。注目の一撃。なんだって？不思議。注目の一撃。哎、欸，等一下，大比已经结束了呢。忘记看那个，哦呦，数码回避，直接拿自己就领到了。还想说没有带欧欧灰的话，数码回避我怎么办？哦，nice。给大姨拿。攻速。そう単純め。你有没有全胜差很多？在最后结算的时候差了一倍的点数，啊，你整个点数差超过一倍。哇，不见了！我这样子就损失了一倍的点数。后半。所以星域城有几个点，第一年六卡上没出来可以重来，然后你如果有那个其中的训练没有达标，那你也可以重来。好了，我可以重来。之后那个 UF 结算差一倍的点数，能力值跟 skill point 都。妈的，真的这？这里很嗨吗？好的，195。無敵の帝王様は今日も絶好調。すっごい厳しいトレーニングさせてよ。お願い。会長がやってるみたいなさ。攻速到底在哪里呀？到大家等级升不上去，52，攻速28。增加力。OK， 蓝红同时。哦，再来一次。极剑。3239525536。是没带更卡。也不对啊，攻速到底在哪里啊？
对啊，攻速到底在哪里啊？不过还有六回合，我觉得不用吃。我想一下，我现在刚休息过。家的数字差太多，还是点这里吧。我没有办法说服自己去点其他的。哎，地库。攻速嘞。现在爆红，然后等一下 Kikashi 跑完之后，刚好可以做训练。気合は十分です。始めましょう。コーナー回復。我如果第一年的时候六卡长得那么积极，帮我加雅瑞基，那该有多好！我还花一回合自己去我爹高给加雅瑞基。注目の一番人気。お風呂。天の小海。基本上我以现在的 stamina 也不会输。天の小。六百以上基本上就没了。啊啦，又掉了。一着でゴールして。あれ、理事長？理事長你干嘛？最強の馬娘になるまで、僕は止まるつもりないよ。もちろんトレーナーもでしょ。你说我压什么？压。李基九在这里呢。李基九在 stamina。可是现在点 speed 比较好。ストレッチ終了。僕ね、体がすっごい柔らかいんだよ。攻速在哪？一着でゴールしてすっごい歓声を浴びるんだ。そのためにもっと頑張るぞ。練球也有缺。練球这个刷下去就
加十 ，OK， nice， 刚好够，刚好我们不够两个一次补满。那只能这样子吧，李金九也可以刚好补满。李金九这样补下去就够了。马奎跑，哎，不是马奎，马尔森，马尔森也跑。拿镜头的话，拿镜头的话，早一点拿好。会进一步。哦，铁友啊，铁友可以灌篮是理所当然的事情。ジャンプ力がすごすぎ。哎呦！哎呦！我想一下，需要收摊吗？三八。可以练一些比较低等的。気合は十分です。パッとパセ。お、温泉旅行。不过，天佑的温泉旅行我们已经跟他去过了。要开始拉 speed 了啦，要开始拉 speed 了。我等需要1700的呢。38 43コーナー回復会进一步圆满的。基础已经够了，60了。奶奶，今日的。马奎，给我。一緒に青春の汗を流しましょう。给我，马奎。啊，又是马雷先生。哎，不对，马雷先生给我还不给我技能呢。最強の馬娘に。
5% か。现在就把还没有40的拉到50去。無敵の帝王様は今日絶好調。僕の走りを見て腰抜かさないでね。チョークリアルシバ。なんだ、力が湧いてくる。わ、没半个。哭了，这一次音质完全没有改到。なんかね、体がうまく。どうせ僕が勝っちゃうし、ここは負けられない。僕はネット大勝利。ブイブイ。大差。用新系统来 URA 女。ジャパンカーブ。ストレッチシュッ。カートバセ。要控一下，在那个禁属性的时候，可以红蓝双开这样子。気合は十分です。始めましょう。天皇爆在冲速，六月前班。次はどうするの？なんでも僕に。爆冲速。啊，我们这个点下去之后，等一下我得搞给，然后我们就可以在属性的时候有那个红包了。哇，上面是一个扩拿乔治，直接给他四级。ねえ、今日は何するの？欸、六卡上，得搞给跑完。Perfect。这样子又没得。这个情况下，这个蓝豹。ねえねえ、今日の僕きっといつもよりすっごいよ。早く走らせて。
哦，可以可以五个人的、啊、nice。还有两训练没有？大家都买了吗？哎、欸，还有一个板子，那是红，黄装红。只剩130血。80前半。卡西库萨还可以再拼一次，不过这里也可以，炮也可以拼一下。点下去就红爆了。对，还是红，还是还是还是红爆，我们就可以再数训再红爆一次。然后等一下出去之后再休息一次，然后又可以在那个门贴后的那个红爆再一次。冲速我感觉冲不满，现在不冲速我感觉我会冲不满，可是人好少。冲速好。汤还有一次，我妈做呀什么？你不走？得门贴。Nice。现在有，继续红爆好了，红爆完之后继续红爆。那结尾这边就是疯狂的红爆了，疯狂的红爆就对了。不如意，休息。门贴。一着で行こう。67滴。速度拉不上去。光靠 A 流跟马尔登上线，速度这么难吧？最強の馬娘。哦，有了。结果这一次不是出现在那个休息过后，不对，马奎，你怎么剧情还没跑完啊？
カトパセ。ジャパンカープ。ここは負けられない。我看这能不能再红爆一次。这样子阿里玛纪念结束之后，剑与 UI Finance 就还有那个门贴后的红爆一次。然后，门贴后那个红爆两次确定，红爆一次，然后出战门贴第二次。哦，好像不够。卡多巴塞也出不了。ちゃんと見ててね。这次训练，卡多巴塞没出来，六卡桑没在第一年出。注目の一番。然后，那个 L L 的那个王手也没出来。连续两次训练这么很尴尬，还有这根马强的这根马强那一只是因为它短距离洗包的 S， 所以我割不掉。那铁偶这样子，洗包没 S， 长距离也没 S， 那就而且还少一次74胜。想象哦，全75胜的话，这些全部都会翻一倍以上。75，你看我们少一胜就直接亏一半，少一胜亏一半，很严重。所以你的那个手摊哦，真的要以可以完成，以可以完成那个竞赛要求为主。ストレッチ終了。僕ね、体がすっごい柔らかいんだよ。最強。注目の一番人気四番。いや、軍神様。大勝利。ブイブイ。ああ。うん。不过这只铁偶好像也有更新过。爆不了红，爆不了红。ストレッチ終了。僕ね、体がすっごい柔らかいんだよ。ぐにゃーってなるの。スタートだ。起码蓝爆。没有爆红爆，起码蓝爆一次。蓝爆的那个 state 上升量没有红爆这么多，但是起码会保底一个
20点的 skill point。どうせ僕は勝っちゃうし、ここは負けられない。ポッケセット大勝利。ブイブイ。这个 speed 都没有拿上去，那这次评价大概只有 UG 到 UF 中间吧。跟铁友的温泉，哟 ，skill point 好多、哦，这次 skill point 好多、哦，啊 ，professor 也没出，圆弧也没出，等一下，我有带 click 吗？我带 click 吧？为什么？为什么大家居然跑完 Click L 还有 McQueen， 你们到底在干嘛？哭了，我哭了。这个反而是我用不到 McQueen。这么积极吧，谁没吸谁，卫星一步修理不过，狙いの定め、生命と定めて、煽る春魂。チームメンバースピード合計爆熱キラボシ全馬回避差点忘記火鸡胸，也是啊，跟感觉。那骗分的，疼塞。啊，这进化的话就变废技了。啊，如果是练中距嘛，当然了。但是，约辅还有到约辅六，我想说应该约辅出头而已。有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长距离因子加九百因，可以成为种马吗？虽然说练得很差，但是可以成为种马吗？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哇！哎、欸、，UFA 是快呀！哦，可以拿
スピードとスキルポイント。パワーとスキルポイント。またもう一回。中距離子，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哇！结果中距离中距反而最多，在搞什么？这样子种马也不用当了，十八长，不可能十八长又很重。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不够啊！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十，那也只能选这个了。無敵の帝王伝説証明できたね。証明できたね。哇，你看，在 support 卡都只有沃卡跟那个沃卡跟那个马尔森桑就跑完而已。就有人的 McQueen 啊，我们的克利克加耶鲁，通通都没有跑完剧情。然后六卡上还在第二年中才来。Next 啦！单就评价来讲，当然是比 U G 的还要好。但是，我这只原生的还有长 S。这原生还有长 S， 那这只新的数值是好很多啦，数值是好很多啦，但是我觉得没有比我之前那只强，经济又少，这样拿分也会有问题。東海帝王，行くよ！欸，他没有办法升 UF9 嘛？如果升 UF9 的话，我就提过去，然后再把它降回来。不行，那就拜拜啦。夢を見ました。注目。这碎片的血我都换过了。いらっしゃいませ。就どうぞごゆっくりご覧ください。随缘呢、啊。挑戦。不对吼。トレーナーの実力を。重点是称号。発揮してくれたまえ。重点是称号啊。还有几场？还要再两场。还要再两场、啊，优再两场，Xdora 再一次之后，福利再一次，能出踏破都有那个吃的会拿，我们这个在。明天再来吧，好，降级场一个小时差不多，但是手了会更快啊。我就这样子，你还要考虑到你要换什么训练，那很看脸。说你要全胜，你要去拉那个竞技等级，但是偏偏你要拉竞技等级的时候，又不一定有办法顾到你的那个马的人头数跟那个、马头数。跟那个训练的位置，你缺的数值，就变得很两难呐、啊。能够在你练到你想要数值的情况下，又顺便可以那个拉到全胜，哦，不简单。好啦，那么这一次先到这里。今回の配信の内容よかったらチャンネル登録と高評価もよろしくお願いします。ご視聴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した。じゃあ皆さん、また簡単です。See you next time. Ending.